际情报员简单网。12月28日电，昨27日9时左右，金边棉纸区一工厂近2000人又发生了大罢工聚袭，其中有200多名男子已经连续罢工了3天，目的是为了向雇方索要工龄工资。据报道，多名工人坐在路边，有的则站在工厂外进行抗议。根据现场的图片来看，有的人甚至举着红分手相贺徐夫人的头像席地而坐，场面十分壮观。有人表示，如果事情得不到解决，他们将把事情闹到红森首相那里去。据工人们称，他们此次罢工是为了要求雇方向他们支付2016至2018年间每个人 5% 的工龄工资，并保持原有的工资水平和其他福利。有工人表示，根据政府今年最新发布的劳动法，工厂必须每6个月向工人支付一定的工龄工资，经多次与厂方的协商，工人们始终没有得到满意的结果。我们希望厂方给我们结清所有的工龄工资。事发后，当局对此事进行了干预，与双方合作寻找解决方案。经协商，厂方同意自2019年1月10日起支付给工人 5% 的工龄工资。罢工活动持续到下午2点左右才结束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今年6月西哈莫尼国王签字批准了劳工法修正案，该修正案第89条仍规定，雇主必须向工人发放工龄工资及每年15天的薪水，并半年支付一次，即6月份支付相当于7.5天的薪水的工龄工资，12月份支付剩余的相当于7.5天的薪水的工龄工资。近段时间以来，锦柬埔寨金边已连续发生几起工人罢工事件，有些是为了要求厂方涨工资，有些是为了向厂方索求补贴，还有的是由于厂方拖欠工人薪酬。难道罢工真的是种会传染的病？当然，我们不能把矛头全都指向工人，厂方也应依法保障工人的合法权益，而不是等到事件爆发后才开始解决问题。双方理应相互理解，积极沟通解决问题。快年底了，希望大家都能安安心心地过新年。简单网编译简小善，简单网柬埔寨华人综合门户网站 APP 为在柬华人提供资讯以及生活信息平台。